我这样录视频真的不会吓到你们吧？嘿，大家好，我是你们的大宋总。哎，我本来是想戴假发录视频的，但是很多人对我的光头都加以了赞许，我觉得可以不用戴假发录了。上一条视频发出以后啊，我是真的没想到，居然收获到的几乎全部都是祝福、鼓励跟支持。我真的觉得会有人脱粉，当然肯定人家脱了也不会告诉你我脱了嘛。也有人这么巧告诉我了。我为什么会有这个想法，是因为我之前说了，我以前是走那种很仙气的路线，我现在剃了头以后就没有办法走那个路线了。那人家就喜欢这风格了，你不是怎么办？我真的收获到了超级多的善良与美好，但是我也受到了一些恶，有一些评论弹幕啊，真的不堪入目。印象最深的一个弹幕，我当时看完之后啊，我连生气的力气都没有了。有的人说你是得了性病吗？很可悲，我这个人为什么他会有这样的想法？这些评论是占很少部分的，虽然发这种评论的人都是男性，但是我收获到了很多男生的鼓励跟私信。人家这些男孩子怎么就能这么阳光大方，你们这些男的怎么就猥琐龌龊呢？当时剃头的时候我真的没想哭，看了很多人的评论我才哭的。所以呢，今天我很想跟你们聊一聊，我剃光头发这一周之后都发生了哪些事情。首先，很多人特别好奇剃光头到底是什么感觉。最直观的感受就是，你每一次要洗漱的时候，再也不用搂头发了。哇，这个感觉，你也不用担心洗面奶或者粉底液沾到你的头发上，随意自如的去洗漱吧。洗头发的时候，洗发水就那么一丢丢就够了。洗起来，其实也没有真的很爽，它太短了，所以有点拉手。这样的状态其实不好搓出泡沫，没有发丝辅助。最爽的是，真的不用花好久的时间去吹头发了，你拿个洗脸巾都能擦干你的头发。躺在床上睡觉的时候就觉得很冰凉，触感真的很奇妙。最开始第一天睡的时候真的很不习惯，而且你真的会感觉走路带风，是风刮过你头皮的那种感觉。冬天剃真的可能会冷啊，上药真的很方便。我有在这期间光头戴帽子跟戴假发出门过，后者比前者的回头率要更高，就可能我那假发也太假了吧，也许像女装大佬。而且很妙的是，我这期间去过两次医院，一次是看头皮，一次是拔鱼刺。拔鱼刺的时候呢，我就感觉那个医护人员的小姐姐小哥哥看我的眼神说话的语气都变得很温柔。最巧的是，我剃光头后的第一次出门，我打的那辆车司机居然也是个光头。我同时我去看了一个展，亚里克斯卡茨的展，他也是一个光头的老爷爷。我觉得光头真的没有我想象中的那么恐怖。接下来就想跟你们聊你们最关心的地方，就是我这个头皮的治疗情况。只有一周嘛，它肯定不会真的有大的改善。可以给你们分享一下我的看病经历，还有我收到的很多私信留言。医生给我判断的是，我的这个毛囊炎是属于金色葡萄球菌毛囊炎，这个是属于细菌类的，我暂时没有真菌类的毛囊炎。如果真菌类的话就会比较麻烦，不好治。给我开了两个药，一个口服的，一个外用的。口服的是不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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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像是什么抗生素类的。我一听到什么抗生素，其实我就有点紧张。后来我了解到这个药好像对肝脏和肾脏不太好，所以建议我吃完3周以后可以做一个肝功肾功的检查。啊，这代价也太大了吧。但是他说这个你就放心去用，没问题 ，OK 的。外用的就是这个伏地西酸软膏，是伏羲地酸乳膏。我好像曾经一段时间治疗脸上的痘痘的时候，我就有过这个药。医生还有问我说你前胸后背起不起？我说我起啊。说那你为什么脸皮没有？我脸真的是通过我艰辛的努力护肤啊什么的，真的很用心才调节好的。觉得头皮也是需要护理的，所以我开始好好的认真的护理。关于洗发水，医生也给我推荐的是二硫化锡。其实二硫化锡我是有的，他更推荐我用一下采乐，可以治疗真菌类的毛囊炎，因为我不确定是不是真的有真菌，虽然暂时没检测出来。接下来就聊一聊网友们给我的推荐跟分享了。你们给我出了很多招。先说毛囊炎这个问题啊，大部分人推荐洗发水，一个是澳洲这个 Selsun， 还有一个是这个二硫化锡洗剂，还有一个是康王。其实这两个我在之前就有过，甚至我还有这个什么复方硫磺软膏，我自己一直是有这三个的。我用过的洗发水没有上百种，也有几十种了。我真的测试过太多洗发水。这种东西的话，刚用那么几次的时候觉得很好用，你一旦停了就不行，用的时间久了也不太行，不知道是产生抗体了还是怎么样的。曾经用空过一罐了已经，但是我没有办法真的根治嘛。这个的话其实跟二硫化锡差不多，它也是这种硫化锡类的洗发水，刚买没多长时间，所以我决定坚持把它用完吧。接下来我会买一个采乐的，我想试试看。关于毛囊炎还有一个点，有的人说你们家狗狗也有问题，你去查一查过敏源，会不会是你对狗狗过敏。这个毛囊炎我总觉得有遗传因素，虽然医生好像不这么认为啊。我是完全遗传了我爸爸的肤质，非常爱起痘痘。哎呀呀呀呀，跟你爸一样。但是我觉得不排除有这个狗狗的可能性，所以我接下来打算再去做一次过敏源的检测，希望不是狗狗。打个招呼吧。非常的不希望是因为跟狗有关系的原因。他已经跟我在一起生活了有快2年的时间了，1年多。他今年2岁嘛，几个月的时候就来到我们家里的。我们两个都是从北京来到上海以后就加剧了这个问题。他真的很听话 ，high five， 看他会 high five， high five， high five， better。
接下来给你们讲一下生发这一块。其实我当时剃光头真的有相当一大部分的原因是因为想着生发，刮头皮让这个头发变硬一点，一变硬变粗。很不幸的是我现在的头皮状态还到不了生发这一步。医生跟我说的是我先不要去想着生发这个问题，先把毛囊炎治好。生发类的产品其实大家也都推荐了，像米诺地尔它是公认的比较有效的，但是不建议我在有毛囊炎期间去用这个药。我幻想的说什么刮头皮呀、还有什么各种按摩啊都不太 OK， 尤其是绝对不能刮头皮的。我看到有人跟我说让我分享一下我刮头皮的这个过程嘛，可以给你们分享一段。我当时第一次刮的时候，反正就是打成泡沫，拿刀片那样刮，一定要打成泡沫，要不然会很疼。我接下来就不能刮了，万一刮破了的话就很危险，它可能会传染到其他的地方。我甚至连梳头都不是很建议，就是要很小心的去梳。接下来的这小一个月吧，我的重心就放在治疗毛囊炎上，生发这一块就暂时先缓一缓吧。我甚至有考虑过植发，毛囊稀疏的地方植点头发嘛。然后医生说你毛囊 OK 的，你毛囊不算真的少的，就是你去植发人家可能不给你植。我真的很诧异，我每次去看病医生看着我的头发他都不觉得我头发少，我觉得在医生眼里他们可能觉得半掉光了才叫真的少。最后还有一个很关键的点，好多人让我推荐假发，我昨天第一次出门戴假发给我难受到不行了。我那假发也是很便宜的，10块钱，它也不是那种很透气的网，刚开始还行，到后面闷到我觉得我要疯了，就脑袋开始特别痒特别难受。这里跟大家的建议是肯定是要买那种很透气的那种蕾丝网，最好是买什么全手工的那种织法的，到时候我会给你们做一个专门的假发分享吧。哦对了，还有人问戴假发出门会不会被风吹跑呢，你们剃光了头这小头发啥特别的硬。我跟你们最开始的想法一样，我以为光头头会很滑，但实际上它很涩，所以它就会卡得特别的牢固，你转下来都不一定那么好转呢，风吹跑就更不容易了。当然了，如果你脑子特别小假发有点大的话那就不好说了。还有一个就是我收到一个私信，一个妹子说她是做 cos 的，提醒我说假发真的要定期去洗，不要觉得假发就无所谓了，到时候你总戴总戴它会更痒，会加剧你的毛囊炎，肯定是能不戴不戴。很想臭美，就比如像现在周末我特别想出去玩，开开心心拍拍照片，我就会选择戴假发。但是如果有些人因为工作上学不方便这样光头，可以买那种非常好的那种真人发丝，全手工织的透气的蕾丝网。最后我想说的是剃光头给我带来的收获是什么，感受特别明显的地方就是我发现我行动力变强了。我以前是很拖沓的，拖延症，懒得去行动，但是我现在发现想做的事情我会更快速的去迈出那一步，而不是犹犹豫豫拖延症拖拖沓沓。我也收到了有很多妹子说也要剃光头，甚至有一个妹子给我发了私信，她直接看了我的视频就去剃了光头。你们也是行动力很强的人，当然我并不是说鼓励大家都去剃光头啊，我是不得已去做了这一步，但是我不会后悔啊。那今天的视频呢就差不多到这儿了，后面我会有很多视频等着跟你们分享。我想给你们做穿搭视频、美妆视频、假发视频、头皮护理视频，这个视频就到这儿了。如果你们觉得还不错的话，那就给我来波1.3连吧，期待着。